大家好，那天发了一个定频空调的外机，这几天不断的有网友问变频空调的外机是什么样子的。其实要单另的从外形看看不出什么不一样的来。但是变频空调外机的内部和定频空调是截然不同的。当然，它也是由风机和压缩机组成的。左边也是一个风机，右边呢，这是一个变频板。这是控制变频压缩机的核心元件，这外面有一层塑料壳。变频板要比定频空调的线路复杂很多。底下这个黑色的带铜管子，这是变频压缩机。除了压缩机，这个变频板也是变频空调的核心元件。它主要由电脑芯片和功率模块组成的。电脑芯片负责和室内机进行通讯，然后把内机的温度信息传递到外机，通过外机的电脑芯片控制功率模块，从而使压缩机在适当的频率下工作，达到一种精准控温和节能的目的。室外机的变频板由于长期工作在高温状态下，所以说它的故障率相当的高，占到空调整机故障的80%以上。维修变频空调的这个变频板是一个专业性很强的技能，但是当我们判断出是外机主板的故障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购买一块型号相同的板子自己进行更换，因为它呢就是有几个插头和主板连接在一起的。互联网的存在使一切都变得特别便捷。变频空调的接线也非常简单，一根火线，一根零线，一根信号线，还有一颗地线。这3颗线呢是功率模块输出的频率可以调整的控制变频压缩机的3根线。变频压缩机呢是一个3相的压缩机，它和定频压缩机不一样，它的启动是不需要启动电容的。因此呢，变频空调是不存在压缩机启动电容的，它的启动完全靠功率模块的驱动电路